Hi everyone, fan of the Wait TV. My name is John Chu. Hallelujah. Si ba ba ba, shang ba ba ba. Okay, welcome to our new program. This program is talk about Magellan 500. You know, everybody know Magellan, 1480 to 1521. We have a wonderful adventure across the Pacific Ocean from United States and South America to Asia. He is the number one person, okay. In the future, every week, Wednesday afternoon, 5 o'clock to 5:30, we're gonna have a Magellan 500. We're gonna bring all of you traveling around the whole Pacific. Thank you so much you watch this program, okay. Let me introduce a little bit about this program. We're gonna hire three pair person to traveling with us. In the future, we're gonna have a every week 30-minute program in the future over around the Pacific Rim. Also, there's a bilingual program, maybe it's trilingual program as well. We have Arabic, Chinese, Mandarin, and English. We're gonna have two hosts in the program. The number one is Arabic speak lady, and number two is a Chinese speak host. Then when they communicate each other, they use English. They're gonna bring you around the whole, all over the world. The Arabic area, 23 countries, as Egypt, Arabic, Saudi Arabic, all of the country, to introduce those wonderful, beautiful culture introduced to Chinese people. As well, vice versa. We're gonna have a Chinese speaker to introduce the Arabic culture in the future. So is that wonderful? Fun of the TV? Okay, after this, I'm going to use Chinese to introduce this program a little bit. So if you don't understand, please be patient. After this, we're going to have Arabic people to introduce to for you, but probably not today, in the future. Okay? 电视机前面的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我是 John Chu, 屈中义, 我是来自中国。 台湾，我们今天有一个很好的节目，叫做麦哲伦500，就是纪念麦哲伦500周年纪念即将来到的日子。它是1480年到1521年，在这段岁月里面，他曾经跨越了太平洋，就是也是人类第一个欧洲人跨越太平洋，从美洲来到了亚洲。 虽然前面他在他之前的1492年，哥伦布跨越了大西洋，但是没有完成他的志愿。然后麦哲伦完成了这个哥伦布的志愿，跨越了太平洋。但是他到了菲律宾以后，虽然是壮烈牺牲了，但是他的部署、他的船员完成了他的遗志，回到了欧洲的原出发地，环绕了全世界一周。 然后我们今天有这个影片的目的，这个节目的目的呢，就是要希望我们能够把我们的观众朋友们带回到麦哲伦他曾经走过的每一条每一个路，让大家一起共同的感觉他体会到他的心路历程。这个节目呢，我们是基本上是选举出来三个摄影师，三个化妆师，在这 6个人当中呢，我们每一天，会出去发一些节目送过来。在这些节目里面呢，我们会挑选最精彩的，在每个礼拜三的下午5点到5点半这段时间里面，我们会在空中和大家见面。希望大家敬请期待。在这个节目里面呢，我们主要就是每一个星期。 我们要到访一个城市，就是一年当中呢有52周，
我们要访问52个城市，环绕太平洋一周，去寻找古人的这些遗迹。在这当中呢，我们每个星期，我们都会有很精彩的节目。那今天呢，在这个节目结束之前呢，我们会邀请一个著名的就是大师级的。我们知道耶稣的一辈子，他做了三件事情，他就是赶鬼、医治以及发预言。我们今天邀请的这一位，他是一位基督徒，他能来到我们非常荣幸能够邀请到他来到这个节目，能够为大家医治赶鬼。他很谦虚的说他不能发预言，但是我们今天呢，在这个节目当中呢，我们希望他能够给我们说一些大家想听的话。这位神秘的人物呢，他是一位女士。虽然耶稣的12个门徒当中没有女性，但是我们今天请来这位，我们看看他的庐山真面目，我们来请教他一下，他的基本的背景，我们是用中文来讲，在将来的节目当中呢，我们当然会有英文、阿拉伯语来做这些节目，今天我们在接下来的节目。剩下时间，我们就请这位女士给我们说几句话。你好，你好，是不是跟我们自我介绍一下？啊，我叫安娜，安娜，我姓郭。我现在就是从事催眠工作，完了以后呢，就是帮人家处理一点，中医和西医都接触不到的，中医和西医。中间的有一个狭缝，我现在在做这个地道。那你可不可以跟我们讲一下，耶稣基督他一辈子所做过的三件事情，就是医治、赶鬼和这个发预言，这个和催眠有什么不同？医治的话，因为人来了以后，就是吃了禁果以后一直有病，完了以后呢，人类一直在寻找新的方法。在不管是身体上、心灵上，都在想办法，因为身心灵的问题现在随着社会的越来越发展越来越多。那现在问题是说，比如说我做的比较专业的，就是把打胎妇女的这种打胎妇女曾经打胎的妇女这种 abortion， 对 abortion 的 child，他其实这个亲爱的肉体已经拿掉了，但是它里面有一个痕迹，这个痕迹呢造成就是打胎过的妇女的家庭，她的生活、她的运气、她的各方面的都差一点，还有呢就是她对打胎掉孩子的愧疚，这种复杂的这种东西在她的身心灵受到很大的影响。那我就是用催眠的方法帮他拿掉这一部分。那他做完了这个催眠的话，这个疗程的话，他会情况各种各样情况他会非常好。所以呢，我觉得这个是就是我们大家都是耶稣基督的，那他给了我这种能力，让我帮助到更多的人。好，我用英文简单的和我们的观众朋友这个解释一下，就是这位女士。 OK, I'm gonna use English to introduce the lady. The lady name's Anna, right? Yeah. OK, Anna, he is a very special at hypnosis, yeah. 就是催眠 hypnosis, but I'm asking her, what's the difference between hypnosis and casting out of the demons? Okay, what's the difference between these two type of situation? And the lady gave me a sample about a woman abortion the child. Some women, they even though get rid of the child body, but the spiritual still attached
the woman. So we're going to talk about this race of this program. Okay. 这一部分可以用催眠的方法拿掉。那如何拿掉呢？我们是用访谈的形式。访谈。访谈就是interview。对，那我们也不打针，也不吃药。那一般的话，我们就是通过他跟我们讲的他的情况，根据他的情况，因为每个人的情况都不一样。 找到切入点，再帮他处理。那我们只是说花时间，给我半天的时间，基本上都。半天是四五个小时。四五个小时基本上就没问题。一个小孩，那有的妇女打胎比较多，那就是要一个一个来，要一个一个来。这个和耶稣。 就是因为耶稣基督教讲，就是说耶稣把那个小孩送到天上去了。其实你知道，这有个过程，他有一个过程，我们也是帮助着一起做，那效果很好。因为拿掉了以后，那个脸色就会变成非常好。那这样的话非常有用的。这样的。Okay. Basically, the lady Anna talked to about how to get cast out of the demons when the woman get the abortion. So if we didn't cast out of the demons, the lady will have some so-called track, some kind of track. Remind inside the body. So if we, Anna can give you a special interview for 3 or 5 hours, this half day healing can solve the problem and give you recover the original body. 这个效果非常好。这个是 这个是我比较专业的，还有一个专业就是师姑师读，比如这样讲，一对夫妻，他的小孩或者生病，独生子女或者生病或者是意外事故死掉了，那很多家长就走不出来，那这种情况下，很多你不能跟他提起他的小孩的事，不能看到他小孩 的东西，一旦看到了，一旦提起了，他就会人突然之间就是受不了，失控了，对不对？那这种情况，各种各样情况，有的人从此以后忧郁了，那像有的人虽然他表面上他没有忧郁，但是呢，他的内心这种痛苦的情绪一直在，好像干预治疗的，好像我们讲的一块大石头。 你知道，那像这种情况的话呢，就是把他的痛苦情绪，通过也是通过访谈把它拿掉。我可以体会出，因为我以前曾经也有一块大石头在这里感觉。所谓大石头其实就是一种郁，就是中医叫就叫郁血，郁闷。对，他这个血气不顺畅，对，不顺畅的时候，他就感觉好像梗在这里，就像一个大石头顶在这里。其实这个东西。 要通过心理干预，就是心理学上的干预治疗，或是通过一些其他的外在的帮助，或是通过运动啦，促进他的血液循环。我们是也是这样，你知道，通过一个过程，通过一个治疗，这个过程你可以把你这种痛苦释放掉。你释放掉了以后，你会觉得。 你等释放掉了以后，你觉得好开心哦。你的情绪就是不会在以后谁跟你讲起这个问题，你不会觉得哎呀我好痛苦，你就可以真正的面对这个事故了。因为人生生老病死，总归会碰到家人的过失啊，就是突然之间的车祸啊什么啊，这种痛苦总归会有，但是这种。
很多人应该得到很大的帮助，也就是只要半天，就几个小时就能很好解决。OK, Anna talk about how to cure this kind of problem. As Jesus told us, how to healing, prophesize, cast out of the demons. The lady Anna told me they use the special interrupt this kind of the problem. Especially use the modern technique, something like an interview. After kill, the person will feel very relaxed, go back normal. Some kind like that, right? Yeah, 他的生活的各种方面都会进步很大，他会再次重新面对，就是过世的人再会重新面对现在的现实生活。所以这方面我们可以帮助到很多的人。好，那你再讲讲看，你如果用四五个小时时间，大致上是什么一个步骤？这样的啊，我们先进行一个访谈，就是像这两个方面的话，它比较简单，它就是说，它这个事故什么时候发生的，什么事，因为每个人的事故都不一样，这个事故发生了以后，那我们就是先访谈，了解整个事故的这个原因，完了以后，了解了整个事故的原因以后呢，我们呢再帮他呢就是做，再就是用我们的技术帮他找到这个疼痛的那种情绪的点，然后让他释放。那因为是我们因为不用药，所以都是用他自己，整个过程呢比较看起来呢是比较慢，但是把他从他身体里面把这种负面的东西全部从身体里面释放出来，所以呢它的效果会比一般的要好得多，因为这种全部释放了人就不一样了。那不是借用药物的话可能会有副作用，我们这种是没有副作用的，是它把内在里面的负面情绪释放，也就是我们中国人讲的他找到了本我，他一旦找到了本我，他就富足了，那他就幸福了，他就高兴了。那所以我们呢是说就是这样用这种形式在帮助各位的，所以效果很好，非常好。我听过这个弗洛伊德里面有自我 ego 这个原我还有本我，那你是不是可以解释一下这里面的情况？因为本身上帝创造你的时候是你俱全的，所有你都俱全的，当然在整个生活当中你可能碰到各种各样的痛苦，特别是重大的痛苦，那你就会这种痛苦把本我和自我当中有个距离，这个当中的那个外国人叫 demon、把这个 demon 拿掉以后呢，你就是把本我和那个连接起来，那就是合一了，一合一的话你自然而然你就会高兴了，你自然而然你就会就是觉得哎呀这个社会怎么那么美好，你自然而然的就跟社会接上轨了，那社会所有的财富都会涌向你，这样。好，今天非常感谢邀请来这里，以后我们希望能够多听听你的意见。谢谢，感谢主持人对我的厚爱，我是应该多为国，就是中国人也好，中国社会团队也好，多做一点我能做的事。谢谢，感谢主。Hallelujah. Thank you so much, fan of the WeTV. We hope you can watch, stay with us next time.
Okay, thank you. Bye. Hallelujah. Hallelujah. 谢谢。你真的很不错。他叫亚洲电视，亚洲卫视。对，他叫亚洲卫视。这个可以给我一个 copy 吗？可以，我们等一下会给你一个 copy。给我 copy 对。因为我也可以放给朋友们去看看，看看了以后他们就可以，因为这个真的是可以帮到很多人。这个是一部分。这个是举例，好多事情都可以，像忧郁症啊、抑郁症啊，这种人就是他有一股东西窝在心里，就是窝在心里。那我前面刚才采访的那个两个例子呢，就是说效果很好，只要花半天时间差不多。像忧郁症和这种呢，他要花比较长一点的时间。那他有个过程，但是呢，我们是这样的。我们一旦找到那个点，他跟我配合，把这个点拿掉了，他一下子就开了。举个例子，这个点，你说这个点。这个点，因为什么？现实的，你曾经碰过的。还是讲那个例子啊，因为是就是说车祸，那个小孩一下子车祸死掉了，爸爸妈妈本身是很开心的。啪一下子车祸死掉的话，他一下子打击，这一个时间他是不会忘记的。那我就抓这个时间。但是忧郁症呢，你不知道哪一天忧郁的，我要花好长时间帮他找。而且忧郁症这种人呢，他不一定肯跟你讲话。假如说他肯跟你讲话的话，又简单，就是他把一五一十的时候先做出来，我们一个个慢慢的做。那做到正好是这一点，因为我们本身也有经验，做到这个点的话，一拿掉，它就没有了。那举个现实的例子，就是你说车祸，对，在我的人生里面，我也碰过这种例子，就是，我的弟弟，跟我一起出去游玩，结果他出了车祸，我看了当场看到他被车撞到，然后躺在地上。摔得很远的地方，就是摩托车的那个把子打到脸的地方，整个脸毁容啊。然后经过治疗，后来倒是，但是对我的人生来讲是重大的创伤，就是他们叫做创伤症候群。对啊，一直在我的心里面一个阴影，我永远去不掉啊。我老是觉得我对不起他啊，因为我家里给我很大压力，为什么你把弟弟带出去以后会发生这种事情？就是产生一种自卑感，这种自卑感就是对自己没有信心啊，老是觉得自己是有罪恶的。对，这块就是压在心头的石头。对，后来呢，有一次有一个心理医生给我治疗，他就叫我画一张图片，他是画你的家啊，我就把这个房子、一条路、一个树、地上有云啊画出来以后。他就跟我讲了你的情况是怎么回事啊，我不知道你有没有这个经验啊，就是他从这个照片这个图片里面就知道我的状况。当时我就泪崩了，哗，那眼泪就流出来。我自己都很惊讶，我从来不哭的人啊，即使我父母过世我都不哭的。我是这种感觉到自己像个男子汉啊，但是为什么在这种情况下突然泪崩了，就是控制不住自己，这就是释放啊，释放。这个就是我们讲的释放啊，而且呢要释放干净，就是释放到就是你的体内没有这种感觉了啊。那包括就是父母过世，这种都是重大的就是痛苦，虽然没有流泪，但是痛苦一定留在心里，有痕迹、我们就把那个痕迹拿掉它啊，因为这个呢，像你车祸的话。这个车祸那个时间点，你很多时候你眼睛一闭上，你就会回到这个现场上去。对，我永远忘不了那一刻。对，那我们呢就把你这个一刻呢，就是让你没有内疚感。你现在有各种各样情绪嘛，包括内疚感啊，包括惧怕，你这是你的内疚感。那我们就把你这个内疚感拿掉，全部拿掉，处理干净。那父母的话，父母也是这个情况。父母是什么？因为父母毕竟是养育你的，那你会觉得就是我
父母养育我，我对不起他。是叫啊啊，你知道好了吗？还没有，还没有啊啊啊！他你会觉得你对不起他。嗯。那这个情况话呢，就是也我就是说，我是建议啊，要处理一下，处理一下，对运气都很好，对各种各样的运气，你都会非常好。嗯。因为呢。我们讲能量等级图里面就是说好多时候就是负能量200以下的是负能量，就是包括内疚，内疚大概是20左右，你知道这个情绪留在心里，它不能把你转化成高的能量。那亲子关系的话，骂小孩骂的最多的 OK 坐下。嗯，骂小孩骂的最多的是父母，他本来是为小孩好，结果呢他用了骂小孩这种形式啊，那这个也是跟小孩传送了这种负面的这种信息给他。那小孩有很多时候就是你骂我，我就是跟你讲，那关系越来越不好。好了吗？好，谢谢各位电视机前面的观众朋友们，今天很高兴能够和你们相见认识，希望下次能够和我们一起相聚。在这短短的时间里面，时间很匆匆的过去，我们麦哲伦500再次的感谢你，谢谢。Thank you.